你听说过最毛骨悚然的藏尸方法是什么？今天要说的这个真实案件，凶手居然把遗体当成红烧肉，跟八角桂皮一起扔进高压锅熬了3天3夜。2012年，湖南株洲的2个赌徒盯上了炫富的牌友，谋财害命后分尸烹煮，锅里的尸块在浓汤里翻滚，血腥味被辛辣调料盖得严严实实，连隔壁的邻居都毫无察觉。更让人愤怒的是，其中一个凶手被抓后，当着法官的面嘲讽地说道：“道歉的那个同伙就是个怂货。” 2012年11月21日，湖南株洲河塘公安分局桂花路派出所接到了一通报警电话，电话里的男人说自己的妻子刘英已经失踪2天了，怎么都联系不上。报警的男人叫胡某，和妻子刘英在株洲经营水产生意多年，夫妻俩攒下不少积蓄。而刘英为人大方豪爽，平时爱穿金戴银，身边的朋友和回头客都不少。胡某说，刘英有个雷打不动的习惯，就是每天上午去水产店打理生意，下午就去麻将馆打牌，身边麻友一大堆。11月19日下午4点多，胡某就开始给刘英打电话，可电话要么没人接，要么后来直接关机了。一开始胡某也没太在意，以为是刘英打牌太投入，把手机调成了静音，或者是手机没电了。可等到晚上8点多，发生了一件怪事，让胡某开始心里发毛。刘英姐夫的手机刚刚收到了一条来自刘英旧号码的短信，内容是：姐姐，我有事外出一趟，很快回来。这短信怎么看都不对劲，胡某清楚地记得这个号码半年前就被刘英的姐姐转给刘英姐夫用了。刘英明明知道这件事，怎么会给姐夫发短信，却是写给姐姐的？而且刘英这些年生活安稳，夫妻感情也不错，根本没什么急事需要他突然出门。更反常的是，刘英的车在他失踪当天一直停在桂花路上，按照他的习惯，就算再忙也一定会把车开回家，绝不会扔在外面自己走回来。胡某越想越慌，当晚就联系了身边所有的亲戚朋友，可都没人见过刘英。胡某又在营地里找了好几圈，邻居们也过来帮忙，却连刘英的影子都没看到。直到第2天，刘英依旧毫无消息，胡某撑不住，赶紧报了警。警方一开始还以为这只是一起普通的人口失踪案，毕竟失踪时间没到48小时，也没有绑架勒索的信息。可听完胡某说的反常细节，没人接的电话，发错对象的短信，停在路边的车，民警开始觉得事情没那么简单，这恐怕不是什么简单的失踪。警方立刻展开调查，先从刘英失踪当天的行踪入手，他们以桂花路为中心，走访了周边的商户和居民，同时还调取了附近的监控录像。很快，监控里的一段画面引起了警方的注意。11月19日下午，刘英出现在河塘区红旗广场，和2个男人有说有笑的一起离开了。从3人的互动来看，刘英和他们应该认识，而这2个男人很可能就是解开刘英失踪之谜的关键。警方把监控里2个男人的照片打印了出来，拿着照片去挨个询问刘英的麻友和身边的朋友。没几天，就有一个麻友认出了其中一个男人是经常和刘英一起打牌的李晓。于是警方立刻开始核查李晓的身份，发现这个人还不简单。1994年，李晓因为盗窃罪被判了15年有期徒刑，并且他刚出来没几年，没有正经工作，平时就靠打牌混日子。警方判断李晓有重大嫌疑，当天就根据线索找到了李晓的住处，并在麻园一处住所将他抓获。面对警方的审讯，李晓没撑多久就扛不住了，不仅承认了自己和刘英的死有关，还供出了另一个同伙，监控里的另一个男人刘月高。警方接着核查刘月高的身份，发现他的前科竟比李晓还多。早年在601厂下属企业当工人，后来嫌工作枯燥辞了职，因为没钱就开始偷东西。1992年，刘月高因盗窃罪被判了4年有期徒刑，但他出狱后不仅没改过自新，还染上了违禁品，甚至干起了贩卖违禁品的勾当。之后更是因为故意伤害罪，被法院判处有期徒刑15年，剥夺政治权利3年。监狱几乎成了刘月高的第2个家，而且刘月高也才刚出来没多久，和李晓一样没工作，整天游手好闲。而警方也很快就通过监控掌握了刘月高的行踪，
当天就对刘月高实施了逮捕，将他抓拿归案。李晓和刘月高落网后，没挣扎太久，就交代了所有犯罪事实。谁都没想到，这起残忍的案件源头竟然是牌桌上的眼红和2个赌徒的贪婪。李晓和刘月高是在牌桌上认识的，2个人都没有正经工作。李晓刚从监狱出来，和社会脱节，又染上了赌博的恶习，经常吃了上顿没下顿。而刘月高出狱后，因为有案底，找不到工作，干脆自暴自弃，不仅赌博，还吸食违禁品，身边也都是些狐朋狗友。2人混在一起后，经常凑在一起抱怨没钱花，商量着怎么赚快钱，却一直没找到合适的目标。直到他们在牌桌上遇到了刘英。刘英每次去打牌都穿金戴银，手腕、耳朵、脖子上戴满了黄金首饰，一眼就能看到。而且刘英随身带的包总是鼓鼓的，看起来里面装着不少现金。他打牌的时候花钱更是大方，输了赢了都不怎么计较。李晓和刘月高将这些看在眼里，心里早就动了歪心思，觉得刘英家里开水产店，肯定有钱，要是能从他身上弄一笔，就能解决2人的燃眉之急。之后2人偷偷合计了半个多月，制定了一套完整的计划。他们知道刘英信任牌友，平时也愿意听人建议，就打算从买房入手，毕竟买房是大事，刘英大概率会感兴趣，也容易把他骗到私密的地方。11月19日下午，刘英像往常一样在桂花路附近的麻将馆打牌，李晓和刘月高也来了。打牌的时候，李晓故意跟刘英搭话，说现在株洲石峰区在拆迁，2手房很抢手，买了很容易赚钱。接着又不经意地提起刘月高在荷塘区慈中村有一套2手房，打算卖掉，问刘英有没有兴趣看看，还夸刘英懂生意，让他帮忙参考价格。刘英一开始其实兴趣不大，但架不住李晓软磨硬泡，加上之前听李晓的建议打牌赢过钱，对他多少有些信任，最终还是答应了一起去看房。刘英没跟丈夫胡某说这件事，觉得就是去看看房子，很快就回来。当天下午打完牌，3人约在红旗广场碰面。刘英把车停在桂花路，步行到了红旗广场，和李晓、刘月高会合后，3人一起往刘月高的2手房走去。那套房子其实是刘月高老家拆迁后跟别人换的，位于荷塘区601社区4栋505室。刘月高平时就住在那，而他的父母和弟弟们住在附近的钻石新村。因为刘月高常年惹事，家里人都不待见他，他平时独来独往惯了，邻居们也都不怎么认识他，这很大程度上给2人的作案提供了便利。进了屋子后，刘月高假模假样地带着刘英看户型看光线，李晓则跟在他们后面，趁刘英不注意，突然冲上去把他按倒在地，一只手捂住他的嘴，另一只手死死按住他的身体，不让他挣扎。而刘月高也早就准备好了绳子，立刻上前把刘英的双手反绑起来，又用透明胶带封住了他的嘴，防止他喊叫。控制住刘英后，2人抢过他的挎包，翻出了里面的8800元人民币，还有刘英身上的各种黄金首饰。刘月高2人本来以为刘英有钱，肯定有不少银行卡，就用刀威胁刘英，逼他说出银行卡密码。可等刘月高2人一查，才发现除了一张银行卡里有128元，其余卡都是空的，这让2人很失望。本以为能大赚一笔，结果就这么点钱。但事到如今，2人也知道他们已经没有回头路了，毕竟刘英认识他们，一旦放他走，他肯定会去报警，到时候2人很快就会被抓。于是2人决定杀人灭口。他们先是找来了一个湿透的塑料袋，套在刘英的头上，看着他一点点窒息挣扎，最后渐渐没了动静。之后为了确保刘英真的死了，刘月高2人又拿起铁锤，对着刘英的头部猛砸了好几下，直到确认他没了呼吸才停手。杀了刘英后，2人当场分了赃。李晓拿了4400元现金，先离开了屋子，留下的刘月高则开始琢磨怎么处理遗体。要是直接扔掉，遗体上的血太多，容易留下痕迹，一旦被发现，很快就能查到他头上。之后刘月高便跟李晓打电话商量一下怎么处理遗体。最终李晓提议可以先把遗体煮熟，除掉气味，然后再抛尸，这样不容易被发现。刘月高觉得这个办法可行，就立马开始了行动。他把刘英的遗体拖到卫生间，先把血顺着下水道放干净，然后拿斧子和砍刀把遗体肢解成了一块块的，
并且因为家里的高压锅不大，刘月高只能分批次煮，而为了掩盖血腥味，刘月高便把家里能找到的所有调味品，什么八角、桂皮、花椒这些，一股脑全扔进了锅里。就这样，刘英的尸块在高压锅里煮了整整3天3夜。煮尸期间，刘月高还担心刘英的家人发现他失踪后报警，就用刘英的手机给他通讯录里的姐姐发了那条有事出门的短信，想借此暂时稳住胡某等人。11月22日，尸块终于处理完了，于是刘月高联系了李晓，两人一起用塑料袋把煮好的尸块、刘英的衣物和挎包分装好，分2次前往3个地方抛尸，其中最远的一个抛尸地点已经到了湘潭地界。抛完尸后，刘月高两人又一起把抢来的黄金首饰以11500元的价格卖给了新达寄卖行的老板曾某，曾某后来又以13380元的价格转卖给了个体商贩，从中赚取了1880元。经鉴定，这些黄金首饰实际价值18530.55元，最后被警方全部追缴了回来。做完这一切，李晓和刘月高就像没事人一样，拿着分来的钱继续打牌、吃喝玩乐，生活丝毫没有受到影响。他们以为遗体被煮过，又抛到了不同的地方，警方就永远查不到他们头上。可他们没想到，仅仅2天后，警方就通过监控找到了线索，把他们2人都抓了起来。而李晓和刘月高2人在认罪后，也即将迎来法律的审判。这个案件的残忍本应该到此为止了，可当庭审开始，2人在法庭上的表现却看得所有人叹为观止。2013年7月23日上午，株洲市中级人民法院开庭审理了这起杀人烹尸案。法庭里坐满了人，刘英的家人来了，不少关注这起案件的市民也来了，大家都想看看这2个手段残忍的凶手最终会得到怎样的惩罚。整场庭审持续了大概3个半小时。公诉机关指控李晓和刘月高以非法占有为目的，采用暴力手段抢劫他人财物，之后为灭口故意杀人，杀人后又肢解烹煮遗体，最后抛尸，其行为已经构成了抢劫罪和故意杀人罪，应当数罪并罚。面对指控，李晓和刘月高都表示没有异议，承认了所有犯罪事实，但2人在法庭上的态度却有着天壤之别。李晓从开庭开始就一直低着头，说话声音很小，面对法官和公诉机关的询问，他时不时会哽咽，说起杀人的过程时，甚至不敢抬头看刘英的家人。到了最后陈述环节，李晓哭着向刘英的家人道歉，说自己知道错了，愿意接受任何惩罚。而刘月高呢，从始至终都异常冷静，甚至可以说是冷漠。他坐在被告席上，背挺得很直，面对询问时回答得十分流畅，思维清晰，滔滔不绝，就像在说别人的事情一样，脸上没有丝毫愧疚，也没有丝毫害怕。刘英的家人看着刘月高这副冷漠的样子，情绪激动地大喊，要求法院判处他死刑。而刘月高面对这些指责，只是淡淡地扫了一眼，没有任何反应。直到最后陈述环节，他才勉为其难地说了一句对不起，可那语气里没有丝毫诚意，更像是在完成一个流程。负责为刘月高辩护的律师后来回忆起会见刘月高的场景时说，第一次见刘月高，他还以为对方会因为自己的罪行感到悔恨，可没想到刘月高一脸平淡，说话的时候语气毫无波澜，甚至在说起案发细节时都没有丝毫停顿。律师最后还问过刘月高，他后悔杀人吗？可刘月高只是嘴角微微上扬了一下，没说话。律师又问，为什么是他一个人处理遗体？刘月高这才显出情绪，满脸嫌弃地说，都是李晓那个怂货，看人死了吓得魂都没了，所以最后就让他拿了一半的钱先走了。甚至在说起煮尸的时候，刘月高还很坦然地跟律师讲解，他之所以用高压锅煮，是因为尸块血水多，不好运输，而加调味品则是为了掩盖气味。煮了3天是因为锅小，只能分批煮。法院经过审理后认为，李晓和刘月高以非法占有为目的，采用暴力手段抢劫他人财物，数额较大，为防止罪行败露，故意非法剥夺他人生命，致人死亡。杀人后为毁尸灭迹，肢解遗体并烹煮，其行为已分别构成抢劫罪和故意杀人罪，且犯罪情节极其恶劣，社会危害性极大，依法应予严惩。最终，法院作出终审判决，
被告人李小刘月高犯抢劫罪和故意杀人罪，判处死刑，剥夺政治权利终身，并处没收个人全部财产。当法官念出死刑2个字时，刘英的家人忍不住哭了出来。这么久的等待，终于等到了正义的判决。而当事人刘月高只是恍惚了一下，随后又恢复了之前的平静，没有任何反抗，也没有任何情绪波动。刘月高的辩护律师后来在和朋友聊天时说，听到判决结果的那一刻，他的心情很复杂，一方面为刘英的家人感到欣慰，坏人终于得到了应有的惩罚；另一方面，他也觉得庆幸，因为他再也不用面对刘月高那种冷漠的眼神，那种眼神里的毫无人性，让他至今想起来都觉得后怕。有人说，刘月高的冷漠是因为他常年坐牢，早就没了人性；也有人说，是赌博和吸食违禁品毁了他，让他变得只认钱不认人。但不管是什么原因，都不是他剥夺别人生命、残忍对待遗体的理由。那么关于这起案件，你的看法是怎样的呢？欢迎留言和我们一起讨论。这里是迷雾调查组，我们下期见。